个面摊的老板呢，他的面呢涨价了，被一些老客户呢骂翻了。一碗面才多少钱，结果要卖到七八十块钱。当如果说我的食材加我的营收全部弄一弄之后，扣掉薪水、扣掉管教、扣掉房租，然后刚好打平，那我就问你们一件事情：创业是用来打平用的吗？来，各位朋友们，我们现在人在华视这边，隔壁就是延吉街啦。那今天来做什么？我们要去吃面。那这家面店我没去过，那为什么今天特别来这地方？是因为我前几天看到一个新闻，那新闻虽然不是最新的，是2024年5月的，但这则新闻里面写到，就是说有一个面摊的老板呢，他的面呢涨价了。台北东区这家面店一碗面最便宜卖60元，却还是被客人嫌贵。一顾客认为包含沙茶酱、肉燥、青菜等等，加起来成本不过20块，老板却卖70。老板则反击，一位客人到店成本就要65.9元，扣除下来卖一碗还亏15.9块。那由于这家面店呢算是一家老店，现在就是这几年其实物价一直在涨，那面啊还有一些餐点的费用涨价之后，被一些老客户呢骂翻了。真的有些老客户到店面里面来看到说啊。面又涨价了，丢个2-3句就是很酸的话语，就是以后再也不会来，让老板很受伤。对，他很受伤。那算了，那我面店不要开了。他觉得说开个店需要这样子，因为成本也很高。那么有些人就开始计算说，其实它里面的面的成本啊，再加青菜啦、汤头啦、杂七杂八的成本，一碗面才多少钱？结果要卖到70-80块钱，觉得这个面真的是太贵了，根本就是黑店。所以今天我要特别就这个观点来跟大家分享，说这样子的价格到底是对还是不对？自己。做买卖业嘛，我自己创业嘛，那以我们的角色来看，他卖这样子的面到底是不是暴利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第一个我们先看面好不好吃嘛，这个很重要。面好吃的时候，人家一碗牛肉面也有卖到500块啊。我们上次去桃园机场，牛肉面多少钱？350吧。对啊，350吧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吃起来，算了，我什么都没说。这个地方呢，在20几年前呢，不知道是礼拜六还是礼拜几的下午，这地方呢会有一个卖欧链的，叫阿婆欧链。好，但只要是阿婆在卖，大家讲阿婆欧链了。阿婆的甜不辣在这边卖，最主要他生意非常好，都要排很远哦，有时候排队还会吵架，排完然后在路边吃这样子。我记得没错，就在这个位置。后来他在对面那边，现在已经有门市了。那一到门市之后呢，台湾人就是这样子，不排队的东西反而不吃了。对，没错。这我觉得生意没有像以前好。嗯，对。然后我们现在继续往前，就是一边跟他讲，一边讲这个延吉街这边，以前我常来啦，对这边熟，因为我以前做了3年的直销，教室在这附近。哦、几岁的时候？24岁。哇，好年轻哦。24岁到27岁，我都在做直销啊。所以我在那边练的一身的口才。那直销除了可以学到口才，可以学到什么？不一定嘛。其实各行各业你在待的时候，你有可能在那地方没有得到你要的，就是 money 嘛，或者是成就啊。但你可能会学到一些东西啊。所以其实各行业你现在的成就都是过去你所努力所造就现在的。那人脉呢？直销学到人脉吗？销售你会认识很多人啊。那时候都是找亲戚朋友开刀啊，所以人脉第一波先做完，对，第一波做完就没第二波了。想不到哥以前也年轻过。啊，叶伦哥，你今天穿着很城市风格，今天就随便穿啊，有吗？东区街头风是吗？对啊，我是老阿伯了。你那个绑带很吸引我，这个绑带是那个阿斗的，就是之前不是讲阿斗送我一个皮革套吗？他这几天又送这个吊带过来。哇，好好哦。对，我觉得这吊带还蛮不错的，蛮时尚。这个应该很多女生会喜欢，而且我这个海军蓝跟这个海军蓝是搭在一起搭，对，还有跟我的咖米，我觉得还不错啊，而且它调整长度蛮好用的。这家到了，这家至少叫不一样干面了、哦，手炒棒面、牛肉面是这家吧？对对对，是这家、哦。OK， 走吧，我们进去吧。76恢复正常营业了。开店以来工作能力最强、最负责任三个员工陆续回归。员工回归下午，一家企业成败在员工，你看到真的。所以呢，烂的员工要赶快剔除。导盲犬欢迎，烟酒外食饮料，打妹日文。对，外食人手不足。一品红烧牛肉筋面195，跟大的210差15块钱。那我点一个那个，那80块榨菜肉丝面。哦，榨菜肉丝面是不是？
那水给的很足哎、欸。来来来，你看，来，一般的面店啊，这话剧都会有那个摩擦。哦，对啊，啊或者那个笔用很久了，对不对？炖掉了，没水了。对，然后黄伟，你看这个颜色多深啊！老板没有在省，老板有在用心，对。对，点完了，店员是包手的。哎、欸，那已经很好吃。通常包手的店都很好吃。嗯，自从上次炒饭的经验。对，而且他很有礼貌。每次要出门拍外景之前呢，我都要赶快把所有的器材全部要充饱电，充太慢呢，会卡到我的工作行程嘛。那这一款干好快超脱序充电霸，240瓦桌上工作站，号称市面上同数量快充孔位中 CP 值最高的。我们直接来看看它是不是桌面上的充电神器。它最高可以支援240瓦的总功率哦，而且四个 Type C 的孔位单孔可达140瓦。那出门工作的时候，设备呢可以同时充电，不用再等了，效率直接拉满。不论是笔电加 MacBook 或加 iPad 啊，或者是一次要插满多台手机，它都能够搞定了。而且每一个充电孔建议装置也是一目了然了、啊，直接一看就知道你要充什么，这一眼就知道是充 Notebook， 这是 iPad。那么手机 Apple Watch， 它是按照功率输出的大小的建议哦，你可以看得到越下面呢。就是从越大的设备，笔记本电脑在最下面，而且你看它后面直接呢电源线插上去就可以用了，它不需要像有一些呢还另外再接一个变压器，每个充电孔的建议装置也是一目了然，让你可以轻松安排最佳的充电配置。所有的孔位供电最低呢有5瓦的供电能力哦，而且小瓦数三C也能够好好的充。那么它的外观呢采用的是铝合金的骨架设计，高效散热可以确保稳定充电，而且 InFET 品牌呢它一直响应环保的策略，对不对？所以呢这一次的外盒全纸盒设计，零塑胶产品的减塑设计超过了 65% 哦，那面板用的是强化玻璃的面板，不仅质感提升，而且更一样可以达到分散多个设备充电的时候产生的高温压力，避免大家对这种塑胶外壳碰到充电时产生高温的疑虑啊，稳定又安全。铝合金的部分是雾面金属质感，用红色、黑色还有银色三种可以选，让你的桌面充电器不只是工具啊，还是一件装饰品哦。那么现在呢 ，MaxGain 的专属折扣码呢，可以再省200哦，预购价只要1980元，而且还有贴心搭赠2公尺的细胶电源线。那么快点点选下方资讯栏连结，加上我的折扣码预购吧，让你们在3C充电的时候更有效率。现在预购预计。发货时间呢，也参考下方的资讯栏哦。那我们来回到正题，就是关于食材成本的问题。老板之前在这边墙壁上有贴了一个，就是大公告。对啊，就是说这世界上有两种数学，一种是你只有用你的眼睛所看到的数学，面啊菜啊加一加，在一碗榨菜肉丝面可能只有18块成本，但是要卖到80块就太贵。但是老板的数学不是这样算。老板数据还要算，第一个这个员工，他一整天全班的员工就要5个，现在一个月没有5万请不到了。那我相信他一个月给5万的原因是为什么，知道吗？因为他贴在这边，他的员工我们会看到，所以他的薪水一定有到5万。嗯、那5个是不是就25万？再加上劳健保啊，如果他实报的话，不得了啊。以5万块的劳健保来讲的话，雇主就要负担2/3，等于是6000块左右。再来还有食材的成本，那食材成本，因为现在我们不了解食材成本是多少钱。那再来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房租，那房租呢？你看以这个地方的地段呢，我们今天有去网络上先查了这附近的地段，像这样子的店面在延吉街最少都要10万以上，12到15万同都有。在以老板的公布的那一张上面写到，他因为有签保密条款，那所以呢他不公布这个房租，他不敢讲说那房子是自己的啊。你不能这样说，我们先这样讲，假设说他房子是真的是自己的。那我就问你们一件事情，就讲个时间成本、机会成本。如果这房租真的是我的，那我为什么要自己下来开店？我干脆租人家，我一个月就可以10几万。哦，躺着赚10万。对啊，那我为什么要自己下来做？哦，通常会出来外面开店的，像开小吃店，通常大部分啊，很多的店都不是自己的。那如果这店是我自己，我直接租给人家就好。再来就一个时间成本概念。当如果说我的食材加我的营收全部弄一弄之后，扣掉薪水、扣掉管家、扣掉房租，然后刚好打平，那我就问你们一件事情：创业是用来打平用的吗？创业也是要来赚钱，绝对不可能就是什么东西都是打平。创业真的不容易，我还是乖乖去上班好了。你知道我今天为什么来吗？我看到一则新闻，他骂说这个80块，我想说来试试看这样。对呀、啊，不好意思，有没有打扰？有没有打扰到你们？拍谁？好香、哦，我很喜欢吃麻酱面，非常好吃。
不会太干。80块的榨菜菜肉丝，网友说成本18块，我等一下再跟你们解释这件事情。好，我先吃，先吃。好，半清半弱。它那个汤汁的味道有入到那个面里面，我现在这里面都没汤，我吃起来牛肉面的味道。我现在只是看它的肉，半煎半肉，看那个筋，吃这个东西。呀哇塞！又打到你，对不对？好吃，这我下次一定会再来，真的好吃。对，榨菜，榨菜肉丝哦，对，重点就在榨菜啊。它这个味道确实有，真的好吃。你看我们吃光光，真的。当我们觉得面子太多，店员看我们点那么多，说你们是 YouTuber， 被认出来了。20年的客人来一看，转头就走，我是觉得说很脆心嘛。有人认为老板没错，嫌贵可以不要吃。店面位在台北市中心，房租竞争力本就高，而光是食材成本就占了月营业额的40%，几乎是靠汤跟小菜才得以生存。我今天就算不开面店，我老板，我如果出去外面给人家请当一个厨师，我一个月也要5万到8万吧。不用背食材，我不用背人事管销，我不用开店，我不用那么辛苦，然后还要给你们这样子讲说我东西像黑店一样，那我去上班就好了。我去应征个大厨，一个月有8万到10万吧，很正常嘛。很多的算法其实跟一般人在看的算法其实不一样。很多消费者在看东西都说啊，我去日本买才多少钱，你为什么要卖这个价格？那你去日本买，机票先15000。50块钱的东西为什么卖我250？就因为你不用去花那机票15000。再來就是你去再来回最少要3天，你请假要3天，这时间成本你要算进去，你的薪资多少啊？你说你有年假，那话不是这么说的。你把时间拿去做其他事情，其他产值，它就是有价值，它就是有成本。再来一件事情，很多老板经常没有把自己的薪水算进去。我今天假设说营收是100万，那我的总成本算一算也刚好是100万，打平。没有亏钱，是真的没亏钱吗？你没有算到老板自己的薪水，你说自己的公司就不用算的，要自己公司就要算的，因为你才有办法时间成本概念，你才可以知道说，我今天如果不去当老板，不去外面工作，我至少可以赚多少。结果来当老板只赚这样，或者是打平，那我还不如去外面工作。你很多东西别人看不到的东西，你都要算进去，你要这样子计算，你人生之中很多东西你才不会少算到嘛。那我再举例讲，如果我们刚讲房子，一样的意思啊。房东，你扣成本的时候，你有没有把房租成本扣掉？你说，这房租是我自己的，不用扣，要扣啊？为什么？因为拿去租别人，也是租10万啊。那就算这个房租是你自己，你当然也要算10万。这个听懂了吗？为什么老板在算成本的时候跟你想的不一样？今天我们来个每日一字，我们说负责人，对不对？你没算好就会变成负债人。为什么叫负债人？这个旁边有一个人，右边多一个责任，你这个人要负这个责任，就变负债人，懂了吗？叫我来开店，我不敢，光打开591看一下外面的房租就不敢，这我不敢。对，你看这个一碗面，我们刚吃那个牛肉面，居然半斤半肉，170，我看这个台北市最少破200，这里是延吉街的，而且我们那是大碗，所以其实我觉得跟外面比起来，我们不要说贵又便宜，跟外面比起来，它其实金额不高，算中间价位。那你说我们回到刚刚的榨菜肉丝面，这个80块钱。可能大家酸民会觉得会有一些抱怨它贵的，就是它是属于比较平民的，话不是这么说啦。这个碗你要人家洗，要人家洗啊，就算你有洗碗机，洗碗机要不要花钱嘛？要花钱嘛？要水费，要电费嘛？对，通通都要。啊，这个碗也要钱，很多东西都是要算钱，没有你想象中的赚钱，好不好？今天跟大家分享到这个地方，我觉得这家店呢，并不是说我要来为它平反，不是这，这已经救星。我只是前天滑脸书的时候看到，很好奇。然后顺便呢，因为最近那个准备要来开创业课程，他嘴巴一直讲了2-3年，一直没开，就是因为我想要把事情准备好。我希望大家可以看到说，我在讲的观念，大家能够听得懂，而不是说去外面上创业的课程啊，所听到的内容，我们有一些比较不一样的想法。我是真正的创业者，头脑心里在想，跟大家分享，好不好？那大家如果对我的课程将来如果开课有兴趣，我把我们的 LINE 的连结写在下方，你可以先加入我们官方。你可以持续关注我们的频道，对对对，还有我们另外一个创业的频道。之后如果我真的开课，我会通知大家，好不好？我们下一集见，各位，拜拜。